Learn about another voice and culture of Taiwan with We Love Hakka. 現在就讓我們一起加入客家風情，大家來講客家話。 Dafeng Village, home to the old Zhong House, is a center for Hakka people in Hualien County. The area has promoted its organic agricultural industry for many years and is now going even more green with plans to put in place a carbon reduction strategy. 花蓮縣推行無毒農業多年，最近又計劃在光復鄉的大富及大豐兩村，以減碳概念經營農村產業，讓因人口外流而蕭條的社區浴火重生，成為全國首座減碳村。位在大豐村的鍾家老屋，是富豐社區歷史最悠久的房舍，也是客家人在此耕耘的見證。 Hi everyone, it's time for us to talk about Hakka. Hello，大家好，𠊎係阿斌哥Leo。 𠊎係Emily。Leo，我們上次去了宜蘭，這一次呢，我們可以下去，再繼續往下走呢，就可以到了花蓮鄉。 係，著啊，花蓮吼，佢个光復鄉當有名。 光復鄉？ 就是光復鄉。 花蓮的光復鄉非常有名，是不是？哦，so the last time we were talking about Yilan, and today we are going to focus on Hualien, which is one of the most beautiful places that you could visit here in Taiwan, actually. 再講一次，花蓮怎麼講呢？ 花蓮縣。 花蓮縣，花蓮縣。OK，那花蓮裡面的那個客家人多不多？ 當多哦。 哦，蠻多的。 大部分吼就係桃竹苗地區搬過去，桃竹苗地區搬過去的。 OK，OK，那幫我介紹一下，如果我明天要去花蓮的話，我可以去做什麼呢？ 啊，做得啦，頭先有講到光復鄉咩，光復鄉嘛，吼，我們可以去光復鄉的大豐村，該片食擂茶。 大豐村，嘿，that's 大豐 Village，大豐村。 對， 那在大豐村有什麼比較有特色的東西？ 𠊎頭先講个彭記擂茶。 彭記擂茶。 就是彭記擂茶。 哦，擂茶，擂茶其實是一個非常非常道地的一個Hakka tea。 係，著啊，該頭擺吼，因為吼，客家人較省，客家人比較勤儉，但是有時候客人來的時候要招待他們嘛，所以就會用這種現成的一個材料來做一個擂茶，又可以當飲料，然後又可以吃飽。 哇哦，所以喝完飲料呢，我們還可以去吃一個客家的小炒，也是我最喜歡的鹹蛋苦瓜，對不對？ 鹹卵炒苦瓜。 鹹卵炒苦瓜，為什麼那個鹹蛋這麼的不像鹹蛋？ 這個音比較難發。 對，對，好，所以呢，如果我們下次有機會去花蓮的話呢，啊，可以去大豐村，可以去喝擂茶，也可以吃個鹹蛋苦瓜，對不對？ 著啊。 All right, so that's it for today's talk about Hakka. 承蒙大家。 恁仔細，正來尞。 客家風情由行政院客家委員會監製。 We Love Hakka has been brought to you by the Executive Yuan's Council for Hakka Affairs.